有这样的女同事你加班吗？放下全部，此生让我来赌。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，谁会在乎她在哭泣呀？总是要等到睡觉前才知道风和之所有一点点，总是要等到考试后才知道该念书还没有念。一寸光阴一寸金，老师说过寸金难买寸光阴。要是我死了你怎么办？我会把世界烧成平地，再从灰烬里建起一座城堡，在里面独自生活直到永远。那真美好。我跟你说过我爱你吧？说过，不过你想说就说。我爱你。这是你的理想型吗？他其实并不喜欢你，只是在寂寞的时候你刚好撞上去，刚好你对他好，刚好你能入他眼，刚好他来者不拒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刚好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么思考过一个问题，就是说。